看效果。行，我通过一下。这怎么弄啊？好，行，放这个是。这就需要给当看一下，咱有类型的特别，主要咱这也离得近，方便。像这个折弯机，像这个折弯机要是2.5米多厚的破钢，你知道这是什么呢？你需要你不锈钢是多长啊2米之内，1米半，2米之内。你最起码你得需要这个什么呢？3.2米170吨。有2米半，有3米2现在地方有点。但是2.2米像170吨的也可以，吨位比这个2米2，对，有2米2，有2.5米，2.2米都是可以单蹬的，单钉制。现在咱们这是一般的常规的就常规。